樊斌，樊斌，醒醒！文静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对啊，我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不记得了？我昨晚上喝多了，我真想不起来了。想不起来就慢慢想喽。刚才小北好像回来了，他应该什么都看到了吧？我先走了啊。走了啊。文静。直到走上天桥，我还没有反应过来这是怎么一回事儿。恍惚间，我觉得自己肯定是在做梦呢，要不就是半路上火车失事，我现在已经死了，阴魂不散，到处乱飘，看到的都是十几年以后的事儿。我死了，文静看着樊斌可怜，干脆嫁给他，从此俩人过着幸福的日子。我在这么一个平常的早晨过来打扰，万一吓到他们怎么办？小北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到处找你呢。你找我干嘛呀？小北，你听我解释，昨天晚上我是跟韩文静在这喝酒，和我已经签了，你也签吧。小北，你听我说，我这几天会出去住，你别去我爸我妈家找我。我也不会在我妈那儿。离婚的事儿，一个字都别提。小北，你听我解释，昨天晚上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回事儿，我喝多了。你听我说呀，不用说了。我真的是断片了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了。而且我跟韩文静不可能啊，我怎么可能跟他呀？你想想，这么多年你不了解我，你还不了解他呀？我只相信我看到的。我发誓，我跟他真的没有。小北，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你都不信。这件事是我不对，要走也是我走。好，你走。
樊斌，明天下午两点到民政局，我们俩把事儿办了。你要敢不来，我就去找你爸妈。干嘛呢？买了这么多东西啊？嗯，给你妈买的，孝敬她老人家。我好不好？好。好呢。走吧，走吧，走走走。Hello。这事还行吧？够快小凤啊，嗯，你跟文静谈了多长时间了？没多长时间。没多长时间，你跟妈说实话，没多长时间，她能直接管我叫妈？嗨，她那个人就那样，这嘴甜着呢。妈，吃饭了。哎，走了妈，走了，吃饭，走。这孩子。小贝，我走了。以后你就好好照顾自己吧。你也是。咱们还能做朋友吗？干嘛呢？不，电话怎么不接？你这怎么不开灯啊？对呀，成天在家躲着不见人，看恐怖片呢。你不是最怕鬼吗？昨天老袁来我家，没给看，看一半人走了，我一个人留家里了。我一晚上都没敢上厕所，干脆接着看。不是你家怎么连水都没有啊？恐怖片当饭吃啊？这是什么呀？哎，你赶紧放回去，放冰箱里安全，快快。
你再看你就走火入魔了，你看你披头散发这样，你再看你都能演了，不用化妆。我说你不至于吧，躲着人都不敢见。这不见你了吗？你这婚离的是不是有点草率了？那不然怎么样？我还得一哭二闹三上吊啊！我都听说了，我不骗你啊，男人心里面多少都有点小姨子情节。你就说现在这女孩，出生都是80年代的，对吧？独生子女，所以男人的目光不由自主的要转向你们周边的闺蜜，这是小姨子情节的变种。瞧把你明白的，就跟你多懂。你这婚离了感觉怎么样啊？挺好的。哎呦，真挺好啊。真的，我都不知道当初自己干嘛非得结婚，就为了让我爸我妈高兴。我以前觉得婚姻挺简单的，就是两个人搭伙一起过日子，一起吃吃饭，说说话，偶尔吵吵闹闹。可后来发现婚一结，俩人连话都没有了，冰凉冰凉。怎么想怎么难受。樊斌找过你吗？离婚以后，樊斌给我打的电话，比这些年加起来还多。说什么呀？除了嘘寒问暖、假装表示关心以外，时不时转弯抹角的就打听我跟你的进展，经常打着打着电话就说一句：“哎，你跟李李最近怎么样？”你怎么说呀？我一开始还说实话，后来问烦了，我干脆就告诉他，联系，总联系，我们俩都同居了。你这不成心的吗？我先出去一趟啊，别看了。这些东西够你吃一个礼拜的了。这些碟片我先拿回去看。要不你陪我出去转转？我不想见人。不想见人。哎，对了，我这两天要回趟老家，有样东西不方便带，先放你这几天吧。嗯。哦，我一会儿找人给你送过来啊。什么东西啊？送了你不知道吗？走了。哎，不，怎么是个活的呀？你也没问是死的还是活的呀？你不知道我怕狗吗？狗有什么好怕的？它又不咬人。哎，不行，我快把它领走。哎，不行啊，我来不及了，我现在要去机场，你先帮我照顾着几天。回来以后第一时间去取啊！哎哎哎，信号不好，喂喂喂！哦哦，你别动！吃饭的吧？你吃什么呀？这你能吃吗？你还真吃这个？
嗨，反正以后你也是一个人吃饭，我也是一个人吃饭，要不然我们俩交个朋友吧。我们俩一起吃。喂。我回来了，刚下北京，在家吗？你可别来找我，我现在婚也离了，朋友也绝交了，心情很不好，万一一不小心再把你给非礼了。那你不早告诉我，来不及了，我快到了，拐弯了。什么叫拐弯了？哎，你开车就别打电话了。到门口了。Hello。怎么回来了？啊。哦。这两天过得怎么样啊？挺好的呀。我来接口的。哎，你怎么那么快就回来了？你不是要走好几天吗？我着急啊，我怕你们俩互相虐待。哎，没有。起名了吗？起了，叫小七。哎呦，小七，小七，走吧，小七。哎，啊，他还没吃饭呢。啊，吃饭了啊。来，小七。来来来。哎，李李。嗯。咱俩认识多长时间了？问这干嘛呀？得有七八年了吧。对呀，上次你让我去北京帮忙，我是不是二话没说就去了？哎呦，您那是二话没说呀。哦，想管我要寄养费是吧？提前干嘛呀，多俗啊。那你想干嘛呀？你要不然把小七给我养吧，这两天都养出感情了。那不行，我也喜欢小七。走走，吃完了吗？小七吃完了。吃完走吧。走走走。不，其实挺好的。走吧，走，小七乖。你看他都不愿意跟你走，谁说的？李李，站住！干嘛呀？李李，要不这样吧，咱们俩各养一个星期。那不行，你太残忍了。那小七跟爸妈离婚了似的，多可怜。那你要怎么办？要不然你跟小七都去我那儿，你方便我也方便。靠，你还想人工两得？我跟小七只能选一样。小七留着，你跟我走吧。哎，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看把你吓的，我也不是那意思。走吧，咱们俩出去转转吧。怎么的呀？狗都送给你了，出来陪我转转，你就那么不愿意啊？没有啊，愿意啊。我就好久没出门了，车来有点不太适应。不是你不至于吧？我不在大连这段时间连门都不敢出。你是不是觉得自己离婚了没脸见人啊？走在马路上看见谁都想起来自己失败的婚姻，特自卑吧，是吧？嗯，其实那条狗本来就是送给你的。嗯，你为什么送我狗？怕你一个人在家待着瞎想呗。想哭就别忍着，哭吧。没事了，吓着你了吧？没有，比起那天在我们家，这哪算吓人啊？哭够了？嗯，差不多了。我见你哭的人特少吧？除了我父母，还有几个，不过都不是人。骂我呢？我没骂人啊。你呗，又哭又笑，丢人啊！
行了，我就真后悔把你带出来，多亏周围没人，要不然以为我劫持精神病院了。是。哎，你跟韩文静和好没啊？你别跟我提韩文静，谁要再劝我跟他和好，我就跟谁绝交。气这么大呀？越生气越证明你在乎他。李李，你以为你是我什么人啊？随便把我拉出来一个地方就开始教训我，我跟韩文俊怎么着，跟樊斌怎么着，那是我自己的事儿。你以为你谁啊？这个问题本来我想先提，既然你说了，是这样，周小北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女朋友了。反正你现在也没人要了，我就先接手过来，我先照顾你一段时间，我就当扶贫了。照顾你要觉得好就继续，你要觉得不好，你愿意跟谁跟谁，跟我也没关系啊。我你看你现在还有人样吗？李李，你敢转过来看着我的眼睛再说一遍吗？这样跑什么呀？这样够劲吗？周小北，你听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不管你愿意不愿意，我就是你男朋友了，你就是我女朋友，清楚了吗？没清楚，我再清楚一点。我害怕了，能耐哪儿去了？那天在我们家拖的，给我吓坏了。前尘往事，如梦似幻。想起来还挺后悔的。人生在世，全靠健忘。哟，这狗怎么来了啊？狗还问呢，你怎么来了？别动，坐下。小北，你是不是跟李李在一起了？对。你等着，我现在找他去。樊斌，你把钥匙还给我。周小北，我告诉你，你跟谁在一起都可以，跟李李在一起就是不行。我告诉你，樊斌，我爱跟谁在一起跟谁在一起，你管不着。别人我不管，他就是不行，你知道吗？樊斌，你走吧，钥匙我不要了，明天我找人换锁。小北，咱们复婚吧。说你是个三十岁的婴儿，还真没说错。真把婚姻当儿戏了，以为里面的人物都可以不生不死，就算死了，只要轻轻点一下鼠标，一切可以从头开始。樊斌，其实你心里比我清楚，我们之间永远都不可能回到从前了。也是我说了你不信，世界上那么多人，我唯一想结婚的只有你。喝呀，弄着干嘛呀？
文斌，别喝了。怎么着啊？怂了？啊？你不是胆儿挺大的吗？你刚才喝了，我怕欺负你。哎呀，李李啊，咱们俩认识这么多年，喝了那么多场酒，谁欺负过谁啊？说吧，为什么跟小北在一起？小北现在跟你没关系吗？怎么跟我没关系？你根本就不喜欢周小北。我喜欢他。你不喜欢，我知道。我一直都喜欢小北。喝多了吧？你有点语无伦次了，我追一杯吧。我告诉你啊，我现在一点都没喝多，我比谁都清楚。咱们俩认识多少年了？你说，这么多年我是不是把你当好兄弟？是不是把你当好兄弟、好哥们、好同事？是不是？哎，万明，听我说一句话，你是我好哥们、好兄弟、好同事，你还是我好师哥。小北以前是你的人，你没有珍惜。我一直想跟小北好，我们俩现在好了，我很高兴。你作为我的朋友，作为我的师哥，你应该，你应该祝福我。祝小北幸福，祝我幸福，你自己也会幸福。你们俩都幸福了，我还能幸福吗？你是想让小北等你一辈子吗？你离婚了，你觉得你现在说这些话还有意义吗？我们俩离不离婚，跟你没有关系。李李，我告诉你，你泡谁都可以，你跟谁在一起跟我没关系，你不能跟周小北在一起，你知道吗？我为什么不行啊？不行就是不行，我为什么不能跟他在一起？我最近忙着呢。哎，对了，你那酒吧转租手续办怎么样了？哎，你稍等一下。我们家来客人了，先不跟你说，过会再给你打。你来找樊斌的？我们俩离婚了，你也不是不知道，他现在已经不归我管了。我不是来找樊斌的，我就是来找你的。我在外面等了你很久，看到你进来，你不介意我进去坐一会儿吧？反正也不是第一次来了，上次来你也不是没跟我申请吗？进来吧。天啊，他真可爱，多大了呀？4个多月。他是什么狗？金毛。啊，我特别喜欢狗，尤其喜欢金毛。嗯，是啊，有时候狗比人靠谱多了。我之前听人家说，狗是人类最好的朋友。对啊，这段时间樊斌不在，一直都是他陪着我，就差同吃同住了。你最近挺忙的吧？还行。
你们家挺舒服的，风格挺怀旧的，都是你布置的？都是樊斌弄的呀，他没告诉你吗？你今天过来应该不是跟我讨论装修风格的吧？樊斌这个人呢，表面上看起来是挺怀旧的，可其实不是这样，这应该你比我了解多了。你别误会啊，我知道我这么来找你是挺冒昧的，你心里头指不定怎么骂我呢。换了我也会这样的。我本来是想给你打电话的，但是我又怕你不见我。那你到底有什么事儿？我来就是想找你聊一聊樊斌。我最近突然觉得我一点都不了解他。你不了解我就了解了？你最起码还是现任呢，我这都前妻了。对不起，小北，你是不是特别介意啊？我就知道我不应该来，我还是走吧。算了吧，来都来了，那就聊聊吧。你是不是就是想知道我跟樊斌怎么认识的，怎么相处的，拿来给你做个前车之鉴？那我如果告诉你我跟樊斌的事儿，那你是不是也应该告诉我你们俩的事儿？两年前我跟了一个加急老头，他比我大两轮，他每个月都会回来看我一次，这种情况一直持续了两年。有钱吗？不知道。那你这不是傻吗？人家有钱没钱你都没弄清楚就先委身了，还一个月一次，挺规律的。我熬了两年，好不容易熬出头，老头跟他老婆离了婚，叫我过去入籍。我在出国之前去了一趟北京找我哥，就是在那会儿我认识了樊斌。然后呢？然后我觉得跟樊斌挺聊得来的，我们就在一起待了几天，几天之后我就走了。可是到了加拿大，我才发现那老头根本不像他说的那么有钱。我在那边又一个朋友都没有，跟他也没有共同语言，最后实在待不下去了，我就自己回来了。后来呢？后来我就跟樊斌好了，但是这一次我觉得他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他处处躲着我，而且他经常喝得烂醉，并且我不能在他面前提你，一提就跟我急。我实在没办法了，就本能的想到了你。你知道樊斌为什么这么不愿意吗？我觉得是一种他自己都不愿意承认的情绪，不甘心。人多多少少都有点犯贱的心理，一个一直以来想达到的目的突然变得被动了，就不具备吸引力了。其实樊斌人挺好的，真诚、热情、洒脱，你也挺好的，爽快、勇敢、漂亮，你们俩挺合适的。祝你们俩幸福，千万抓住了，别松手。谢谢你跟我说了这么多。别谢我，其实我也就跟你套话呢，没安什么好心。没关系，彼此彼此嘛。不过小北，我其实挺欣赏你的，我特别希望你能成为我嫂子。你跟我哥挺合适的。你嫂子？你哥是谁啊？不会吧，你不知道啊？我哥李李啊。喂，回来了。好，我正好找你有事儿了。好，一会儿见。嗯。哥，哟，几天不见，你变帅了。我坐。度完蜜月了？度完了。真出息啊，在外面搞了那么多事儿，婚都结了，我一当哥的最后一个知道，
你觉着我有脸面对咱妈咱爸吗？啊！行了，咱不说这个了，这不都过去的事儿了吗？现在我找到了最合适的归宿，你不是应该为我高兴才对吗？什么？咱妈放我这儿的，说结婚的时候送给你。真的？还是妈对我好？哇塞，金的！我说啊，你长点心啊，没事跟樊斌有时间的时候回去看看咱妈咱爸。我跟樊斌，我俩不在一块儿了。什么叫你俩不在一块儿？那。刚度完蜜月就离了，小点声行不行？准确的说，我俩蜜月还没度完呢，就准备离了。李李，李李。还跟我学资本主义那一套。喂，妈。嗯，好啊，随时欢迎过来。哦，今天不行，今天我不在家。对，除了今天，哪天都可以。好。去哪儿了？哎呀，酒吧装修还剩一点尾巴，今天终于用完了。啊！哦，对了，我今天去见李蕊了。哦，他跟樊斌都没有回来了？回来了，去的时候俩人，回来的时候仨。李蕊怀孕了？想哪儿去了？李蕊又带回来一个人。什么叫又带回来一个人？他跟樊斌离婚了。别笑，你
你不觉得特别搞笑吗？樊斌以为明天是他们家卡的呀，他应该办一贵宾卡，给他打个折呀，报个名呀，报个名。你知道吗？李蕊跟樊斌他们俩去了海南，遇到过什么岛主，极其浪漫。你别笑了，那岛主自己买了一个海，一个人住在岛上，装什么黄老邪？哎呀，李蕊认为一见钟情，这就是他的真爱，要跟人远离尘嚣，沉溺在里面。我都快气疯了！我这叫做浪漫的遇上更浪漫的，激情的遇上更激情的。樊斌这回可真是惨败呀！哎，你都不惊奇啊？我早就想到了。他不会又回来找你吧？有可能啊。哎呀，这不行！我不会理他的。对了，李李。嗯。我爸妈讲他要过来，真的，太好了！我下厨做一桌子菜，他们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我一定要留一个勤劳能干正能量的第一印象啊！关键是，嗯，怎么了？我爸妈还不知道我跟樊斌离婚了。没事。我不是后天就回家住了吗？等着你跟叔叔阿姨说好了，我再出现啊。你别多想啊，我主要是怕我爸妈。哎呀，好了，我有那么小心眼吗？大气。嗯。哎，明天我约了平安保险的人给酒吧上个保险。酒吧还上什么保险啊？这不懂了吧？失火，财产问题。有什么损失？那咱们都是有保障的啊。嗯，你懂得真多，崇拜吧。特别崇拜。那你早点休息啊。Good night。无奈的，今天晚上我要跟你一起睡。今天晚上啊？对呀。不是不是，嗯，明天酒吧还开业呢。择日不如撞日。哎哎，早点睡。不是这我，好呀。李万景，李万景，谢谢谢谢。李先生您好，我是平安财产险的。哎，你好，咱们联系过。来来来，坐坐坐。哎，行，恭喜恭喜，发大财啊！哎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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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您看一下，这是我们为您定做的保险方案。好，来看一下合同。好，没问题。这个是我们条款，可以穿越一下。行，可以。好，如果没有问题，给我们签个字吧。好嘞。好，好，祝您开业大吉！以后有什么问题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好，好，好。傻吗？你不傻吗？我还什么都没说呢，就被他们吓得半死。我要全说了，老爷子还不跟我断绝父女关系啊？我用后脑勺都能想明白，你爸你妈能同意吗？哎，你怎么打算的？我啊，相亲。樊斌，你叫来的？你叫来的？哟，来了啊。今天听那个同事说你酒吧开业，过来祝贺一下。这两天太忙了，忘了邀请你。叫来的，叫来，谁叫来的？他怎么来了？不会是找你的吧？那我过去看看。冷静冷静。开张大吉，生意兴隆。谢谢。你不用管我了，啊，你自己忙吧。行。哎，哥们儿，好久不见。谭斌，一会儿喝一口啊。
你叫他干嘛？要不然干嘛？一边站一个，牛郎织女啊！好久不见、啊。既来之则安之，坐吧。你又离婚了？哎呀，你真是离婚达人呐！一年之内结两次，离两次，挺刺激的吧？下次什么时候啊？我们公司也承办婚礼。哎，可以啊，你什么时候啊？到时候咱们一起呗。我和你，小北都不要了，我能要吗？怎么样啊？最近挺好啊。小北，有时间咱们俩单独聊聊吧。就在这聊吧，又没有外人。要是复婚的事儿，那就算了啊。你跟李李还好吧？哎，他们俩挺好的，快结婚了。真的，李李，哎、来来，你问他。实在照顾不周啊。照顾不周啊。哎，你的西服挺好看啊，得体。咱们一起喝一个吧，啊，来。不用了，我先走了，你们坐吧。爷爷刚来啊。开张大吉。拜拜啊。谢谢。你有病啊！你有药啊！你回去吧，不用送了。你跟李蕊的事儿，他都跟我说了。他有什么做的不对的，我这当哥的，记得道个歉。事儿都过去了，你也别记恨。我不记恨他，我们俩本来就不合适。听说你跟小表结婚了。没想好，我跟你说，他的策略就是敌不动我不动。哎，我可没把小北当成敌啊，我不就打个比方吗？比方也不能打。那你就假装什么都没发生。我跟你说，他就是逃避。什么逃避啊？关键，小北刚刚经历一场失败的婚姻，他现在需要很多的后续的东西要处理。我就说嘛，你还是因为小北家那事生气呢？生什么气啊？我就有那么一点不舒服。你不舒服，你跟小北讲啊。就是，我就不想逼他。我觉得现在小北需要一点时间去适应，而且我觉得。我跟樊斌是朋友，我也需要一点时间去心理适应。我跟你讲，这夫妻之间啊，这是和和分分，分分合合。你不是你怎么知道不合适？就是啊，你也不能因为怕噎着就不吃饭了。你不是早晚都要娶小北吗？我非小北就不娶。那你抓紧时间啊！你想想，咱都多大了，30多了吧？说不好听的，哎，土都埋到小半截了。2012咱躲过去，你怎么知道后边没有2022、2032啊？啊，咱们在有生之年，那就得抓紧时间跟心爱的姑娘在一块腻乎着，能多腻乎一会儿是一会儿，就跟我似的。再说了，这求婚也要不了你的命，就是你给点惊喜，她不也开心吗？那倒也是。那你还犹豫什么呀？赶紧拍板啊！趁热打铁吧，兄弟。行。就这么定了，哎，哎，你小子，这事儿可不能告诉韩文静，你千万不能说。放心吧，二位啊，咱给他来个反间计。喂，哎，你们那什么情况呀？为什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哎。这边的意思是按兵不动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再探再报啊。放心啊，只要一有什么新的变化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啊。啊，哎，嗯嗯，好嘞。耶耶，问过了啊，什么情况？按兵不动。那我们怎么办啊？你不变一万变啊！周小北，嗯，我告诉你啊，明天见到李李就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过，听见没？也只能这样了。
来了。你看我干嘛？哎，我听人家说旁边有一家小店特别火，吃海鲜的，就说那螃蟹这么大，说那扇贝这么大，咱们来晚上尝尝去。好吧。您的小吃好了。李李去哪儿了？李李出去了。你今天怎么那么高兴啊？没有啊。胖子，说实话。其实告诉你也没什么。李李啊，今天向小北求婚。真的？你小点声。人家李李要给小北一个惊喜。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呀？告诉你还算惊喜？来吧，吃吧。李李，昨天我寄来那个……你等等，小北，我有几句话要跟你说。好啊，那你先说。咱们俩认识挺多年了，我跟你在一起这段时间，开心，特别开心，我特别开心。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个机会。你约樊斌了？没有啊。那他怎么来了？哟，你们还真在这儿啊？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刚好在附近啊。你不是发朋友圈了吗？所以我就过来看看。哎呦，点那么多好吃的，那就一起吃吧。服务员，来到餐具。你还真不拿自己当外人啊？这有外人吗？啊？吃吧，没事儿，吃吧。嗯，小北，哎，怎么样？求成没有？没有，樊斌来了。啊？告诉王源了啊！你快把他叫回来！你就不想跟我说点什么吗？王源，你们都什么情况？没求成，樊斌来了，几个意思啊？我刚要说樊斌进来了，跟我们坐在一桌吃。他怎么会知道的？哎，别提了。你打算怎么办啊？要不现在提吧。小点声。哎，明天吧，明天大家约在一起吃饭。然后你们给我打打气儿，行吗？行，你跟小北约。我约你约呀、啊。哎，小北，明天叫文静，咱们一块儿吃个饭吧。好，又吃什么饭呀、啊？文静现在不能喝，我陪你喝呀。我要开个大会，向各位股东汇报一下咱们的收入啊。你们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没事，挺好。真的呀？真没事。那约好叫我吧。紧张，吓死了！哎，戒指呢？真是呢，怎么了？真是呢。几克？没钻就一圈儿啊。那完了，你只能靠求婚方式来弥补了。说说吧，怎么求？趁小北没来，演示一下。对呀，我都快等不及了。我们也学习学习啊。
这样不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呀？奥运会开幕式还得演示一下呢，对吧？实在不行，提出个修改方案，我们还来得及。快！我先这样。然后这样。嚯！最后。跟小北说几句我的心里话，说说呀，说说，这个不能跟你们说呀，一会儿，你们觉得行吗？行，多浪漫啊！真的，凑合吧，看说啥了。那不能说，单膝跪地一会儿，别忘了啊！来了，快来。这，累死我了。气死我了！我打车打了半个小时才打着，还堵了一路。你别生气，这个点堵车太正常了，是吧？关键它不是正常的堵啊，其实俩车就蹭了一下，没什么大事。俩司机非在那狂吵不止，堵了一条街。你别生气，我们也都不饿啊。关键是我还碰上一无良司机，半路就给我赶下来了，还有跑了两条街才跑的。还缺德了这。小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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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张嘴，卡住了，住了没？哎，小北，小北，救护车，救护车！你先在这观察观察吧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别，没什么看的。我长这么大还第一次洗胃。你们坐坏了吧？嗯。他们人呢？他们在外面等着，不敢进了，害怕。害怕。嗯。哎，戒指呢？洗干净了没啊？干净了，来，我给你戴上。哎呀，你别折腾我了。不是小北，我不是说你啊，哪有那么喝酒的？你大家伙都说我还挺浪漫，你这正常人喝到杯底都能看得见有东西，你怎么就看不见？不是我说，你为什么要跟我求婚啊？小北。我，哎，你看什么呀？哎，你别！我不会什么甜言蜜语啊。咱们俩在一起之前，我觉得生活就那么回事儿，没多大惊喜，也没多大失望。但是你在我身边以后，这些事儿全都变了。我就经常自我反思，人活到最后，会有很多后悔的事儿。但是我现在可以肯定的告诉自己，不管咱们俩以后发生什么事儿，我都不后悔。我都难受成这样了，你还求个屁婚啊！我给你戴上。起来。没人。起。我告诉你，要是求婚的事儿不着急，反正一时半会儿我也死不了。不，我自己也没那么着急，咱俩就顺其自然吧。等有一天真到了，咱俩都会知道的。哎呀，不行，我想喝水。不行不行，那医生说了，这个刚弄出来，你不能喝水。看见我就闹心。小心一点，那里面是易碎物品啊。好的，慢点啊。
小北，哎，你再看看有没有落东西，我先出去了啊。好。紧张什么呀？没有，紧不紧张？妈，哎，我们回来了，回来了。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、不用介绍，这是李李，我们见过的。阿姨好。啊，你好。哎，我爸呢？跟那个樊斌下棋呢。樊斌，老周。哎，你刚才是不是偷偷让了我一步棋啊？没有。啊，李李来了。叔叔好。爸妈。李李是我和小北共同的好朋友，你瞧你这么客气干嘛呀？来，李李，坐坐坐，来。哎，叔叔，来，今天坐啊，快来坐吧，李李。哟，李李，今天穿得很帅啊！啊，人家那是底子好，穿什么都帅。小北，沏点茶去。啊，不用了。李李，你先坐啊。哥们儿，最近忙什么呢？瞎忙。瞎。叔叔最近身体还好吧？好，每天早晨啊打两套太极拳。老爸呀，没别的爱好，就是喜欢下棋。要不然我教你两招。嗯。嗯。妈，好长时间没回家了，你这厨艺可是大涨啊！今天的饭菜太好吃了，是吧？多吃点。嗯。爸，今天高兴，咱们喝两杯吧。喝什么喝呀？不知道爸最近身体不好吗？你怎么发这么大脾气啊？哎，樊斌，小伟不让咱们喝，不喝了，多吃点菜啊。哎，爸，你身体哪不舒服啊？哎，老毛病，血压高一点，没事儿啊。哦，来吃菜，李李。李李啊，来来来，吃菜。我做的呀都是家常菜，也不知道合不合你的口味。谢阿姨。妈，你也太客气了。李李跟我很多年的哥们儿，跟亲兄弟一样。当初我在北京啊，小北多亏了他照顾，照顾的可好了，是吧，李李？安斌，过去的事儿了，该放下就放下吧，总提没什么意思吧？你能放下，我放不下。我这个人没别的，就是重感情。不光我放不下。我相信小北他也放不下，是吧，小北？樊斌，你找茬是吧？叔叔阿姨，我吃好了，谢谢你们的款待，吃好了。别客气，也就是剁上筷子的事儿啊。樊斌，你也吃的差不多了吧？咱们俩多久没见了？出去打过台球？打台球有的是时间，今天我来就是陪爸妈的。你不去是吧，樊斌？李李，我跟你去。小北，你又不会打台球，你去干嘛呀？陪叔叔阿姨聊会天。走吧，正好叔阿姨，妈今天做那么好吃的菜，我没吃完呢。晚上吃太多不好，来运动运动。走吧，多久没见，走。哎，好，爸妈，我改天啊再有时间再来看你们啊。叔阿姨再见。小北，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小北，那个你陪爸妈多聊会儿啊。爸，妈，我跟樊斌已经离婚了。樊斌，你到底要干什么啊？我干什么了啊？你跟小北已经离婚了，你们俩已经结束了，像个男人一样，别插在我们中间。谁说我们俩结束了？这么多年感情说结束就结束了啊？你变成什么样了？我变成什么样了？我做错什么了？是，我和小北离婚了。离婚以后，他找了我好几次，让我陪他回家吃饭，怎么能算我纠缠他呢？你看你不知道吧？小北我最了解，他
他内心深处根本不愿意承认自己离婚，他也不会告诉他父母离婚这件事儿。要说早说了，还用等到现在？怎么了？又想打架啊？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的，我就是觉得你这段时间不对劲儿，你这个孩子也是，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你怎么就不跟我们说呢？你，这个世界上，谁最心疼你、最关心你啊？你有什么事儿，你怎么能瞒着我们呢？你就是。我就是知道你们关心我，你们心疼我，我才没办法告诉你们。其实才知道这件事很长一段时间，我都劝自己，能继续过就过吧。可是没办法，你这孩子傻呀你！我跟你爸爸养了你20多年，是希望你幸福，不是为了让你为了哪个男人受委屈的。妈，你也别伤心了，我都走出来了，我现在也交新男朋友了，他对我挺好的，就是李李。能走出来就好。不过小北，你要记住，以后有了天大的事情都别憋在心里，一定要跟我和你爸说，我们永远支持你。嗯。小北，吃完了，我送你回去吧。韩冰，我已经跟我爸妈讲清楚了，他们俩已经知道我们的离婚了。我不信。你应该笑，你应该再笑得开心一点，我就是想告诉你。一切都结束了。不过我们在一起那么久，毕竟夫妻一场，我希望我们俩一别两宽，好聚好散。你跟他在一起比跟我在一起开心吗？我从来没拿你们俩比较过，也没有这个必要。我跟李李在一起就是因为我喜欢他，我愿意跟他在一起，跟他在一起能让我开心也安心，就这样。咱们俩在一起多长时间了？你跟他在一起才多久啊？你了解他吗？我不敢说我了解他，不过我彻底了解你了。你为什么要选择他呀？啊，为什么？樊斌，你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你还是我当初认识的那个樊斌吗？李李他什么人？他抢了我老婆！我一看见你们俩在一起，我就不舒服。我知道，我现在做的一切都是犯贱，可我控制不了自己，我做不到。你做不到那是你的事儿，我已经彻底放下了。小北，我知道你现在恨我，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你，我现在已经知道了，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啊？你错了，我现在既不恨你，也不爱你。Thank you.
先生，要不要出去逛逛啊？去哪儿？随便，都听你的。这么晚了，去哪儿逛啊？要不然咱们去吃宵夜吧，我请客，顺便安抚一下你昨天晚上受伤的小心灵。走吧。走。帮我把包拿上。好。哎，你车呢？哎，会不会让胖子给开走了？不，这不车钥匙吗？那不会丢了吧？怎么了？超速了，知道吗？这不才80吗？这条路限速60，行驶证、驾驶证。行驶证呢？哟，我忘带了，放家里了。这车是你的吗？怎么喷成这样？是我的呀。再等会儿啊。下车，怎么了？跟我走一趟吗？去哪儿？派出所啊。不就超速吗？去派出所干嘛呀？这辆车刚刚被登记为盗抢车辆，走吧。不要太着急了，你们的车找到了。这么快啊？你们的运气好，交警查车刚好碰到了。涉案人员叫樊斌，连人带车正往这送，应该快到了。樊斌，你们认识啊？认识，我们一个朋友。你们在这等一下，以后来了我们再了解一下情况。好。哎，怎么会是樊斌啊？我们家有把备用钥匙，肯定是他拿走的。你们家的备用钥匙，他怎么会拿到？前几天一直住在我家。他住你们家？他跟李蕊分手以后，没工作没钱，连住的地儿都没有。我原打算让他在这住几天，找到房子以后再走。就是我前段时间找房子那段吧。我把门锁换了。樊斌他肯定没有恶意，他就是一时犯浑，他不是故意的。但是咱们现在报警了，这事儿麻烦了。哎，你可千万不能告他，千万不能。要是一走法律程序，他这一辈子就完了。你可不能小心眼啊！你怎么紧张成那样啊？我原本没想对他怎样啊。哎，哎，好，你站着，我看看。哎，小本，我送你回去。走吧。对不起啊，刚才误会你了。看来我在你心里是个小心眼的人。你还以为我真能害他坐牢啊？不是，他今天这事儿做的也太过分了。我估计搁我也不能像你这么大气。算了，樊斌就是一时糊涂，
不过你还挺关心他的啊。文静，起床了啊。嗯。哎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哎，网断了。断了吗？不是，忘交费了吧我？你烦死了！我最近正在解梦呢。快吃饭。来，吃完饭，我陪你上产前培训课啊！你不上班了？我请假了。那个课我自己去就行。哎，反正我这假都请了，这一块去呗。嗯。怎么了？这是一脸不高兴的。我又做噩梦了。又做噩梦了？嗯，你说我是不是得产前抑郁症了？我觉得我得产前抑郁症了，真的。我这两天我见着这些东西，我老想吐，是怎么回事？你说我要是难产死了怎么办？你给我呸呸呸！呸呸！怎么了？你大早上就说这些不吉利的？真的？嗯？你有没有想过自己的后事怎么安排？我没想到那儿了。现在说这些是不是有点太早了？不早。嗯？我连遗嘱都想好了。你看我啊，生活没有规律。这个城市里的水、空气、食物都不达标，我还老喝酒，我能活到50岁就算喜丧了。我最怕火葬了，一想想，找一少数民族还能落一土葬，不行，不行，到处都在盖楼。你前脚你土葬，你埋去，你刚躺进去，后边让开发商再给你挖出来，剩半截儿，多惨呢。嗯，我本来挺绝望的。嗯。跟你聊完以后，我更绝望了。大早上的，咱俩在这聊什么呢？韩文杰，上课来不及了，赶紧吃完饭，吃完饭上课去。那个，等你下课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吃什么好吃？上次那火锅你还想吃不？想吃。5分钟之内，你要是能出门，我就带你去。赶紧的。你把脸伸出来。爽了，阿西吧。我们这一期的课程呢是新生儿的护理。首先我来教一下怎么给宝宝换尿布。来，请在座的各位准妈妈拿起你身边的布娃娃，让我们来现场演示一下。这怎么了？谢谢大上头。对对对，你轻点儿。那要不怎么站啊？大了。哎！幸好不是真的，幸好不是真的。得亏这不是真孩子。让我给摔坏了！不学了，不学了！啊，连个尿布都换不好，我当什么马毛不生了？别着急，其实这特别简单啊！我给你演示一遍啊。瞧，暂时这边一下，这边一下，就完事儿了。瞧，哎，跟你还有点像啊！跟你才像呢。你还行，你怎么做到的？这特别简单，天赋啊！天赋。回头我教你啊，专心听课，专心听课。少数新生儿呢，在刚出生第3到第4天呢，可能会有一次过度性的发热，不用紧张，他可能体温会迅速升高，有的甚至达到39摄氏度左右。我们只需要及时给他补充水分，宝宝的体温很快就会恢复正常，不需要给予治疗。但是有人会误认为这是感染，会给予抗生素治疗，这是没有必要的。哎呀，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哎，你怎么了？我预产期的，你恐怕有。你怎么了？我
姑姑吗？我要生了吧！快打快打120，快！你挺住哈，咱们马上就去医院。舒服，去医院。太可怕了，这就生了，怎么一点提前量都没有啊？不怕不怕啊！你什么时候生啊？那等你到预产期的时候，24小时排着你。24小时有什么用啊？万一我要生了，突然要生了，然后路上堵车，我堵在路上，我就只能生在车里了，到时候就只能叫韩露生了。你打算让孩子跟你姓韩啊？我暂时是这么想的，不是，万一要真的这样，我怎么办啊？快快快，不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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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你要实在担心，咱们现在就上医院住去，好不好？现在群里也不收我呀。对对，你现在太小，大夫不收你，你想想。对。嗯。到时候得跟大夫提前搞好关系。那肯定。快生之前我就去住着，这样安心哈。哦，对对，快快快快快。你刚才这是怎么弄的呀？这个。啊，这是怎么弄？我不是换一个孩子，换一个孩子，换一白的啊。那黑孩子不是怎么孩子啊？来来来。这一块上课的感觉可真好啊，真觉得咱俩跟两口子似的。一点都不好。嗯，怎么了？好累呀、啊，回头还是请个月嫂吧。请什么？你得自己来，你得亲自来，你知道吗？我为什么非得亲自来呢？你傻呀？你现在跟他们学会了，将来你在你工作室你开个班啊，多赚钱呀、啊！刘岩，你不说我还没想起来。怎么了？回头办个班，教他们如何成为超级无敌大辣妈。韩文静，咱们发了。真的？是啊。刘岩，你太厉害了。亲爱的，你将来会发现我越来越多的优点的。不是你从哪儿能这么吓人一包啊你？啊？哎，你管呢？就为了防止你这种超级无敌不要脸的死胖熊。来了。啥子事？你着急忙慌的把我喊起来？我喊你来肯定是有事噻。有事不能在电话上说说，非要我跑一趟。那个事我觉得在电话都讲不好的。哎，啥子事你快点说，我还跟人家送货。哎，其实就是通过了昨天我对你的接触啦。我觉得你人还不错，所以我决定帮你做朋友。就这个事啊？对啊。老子有好大的事。好好好，我们现在是朋友，接龙哥，拜拜。哎呀哎呀，你急啥子嘛？我还没讲完。哎呦，你又爪子嘛？你娃儿是方老婆嗦？你爸爸是你舅舅嗦？我的意思要和你谈恋爱，谈恋爱耍朋友，你懂不懂？老子现在不想耍朋友。啥子意思？你觉得我配不上你嗦？你又没结婚，我没嫁人。为啥子不耍朋友嘛？老子以后要回老家的。老子以后陪你回老家就是了噻。反正这个城头我也不想待了，天天在那点伺候人，我还不如回家伺候你一个。你还伺候我一个？你没耍朋友你就把老子鼓捣，那耍了朋友你不把老子吃了？其实我也不是总是那个样子的，平常我很温柔很温柔的，要不然你告我嘛。告好嘛，告好就告好，哪个怕哪个。咱们要说定了哈，男朋友。我走了哈，拜拜。来。恐怖片？对啊，要不然我怎么能做噩梦？做噩梦了？嗯，那么可怜呀？没事啊，噩梦都是假的，都是反的啊，不怕不怕，好不好？我不敢自己一个人睡了。那怎么办呀？陪我。这恐怕不太合适吧？快拉！哎，你看，你看你，哎呀，哎，哎，你看你呀，哎呀。就在这睡，不许插过枕头啊！Thank you.
下次要再这样的话，就换真刀了。睡觉。彤，你在啥子？来接你噻，送你回家。接我？真的假的哟？这个不是男朋友该做的吗？那倒是。那么走嘛。咋子？还签到嗦？不然呢？你不是男朋友了吗？签到就签到。哎，阿斌，你说你喜欢我哪儿？我也说不上来，反正觉得你顺眼、直爽，再加上我们又是老乡。哦哟，老乡多了，你跟他们都耍朋友吗？呦呦呦呦呦！我跟你讲，不要得意，追我人多得很。哦，好，这，你跟他们耍朋友去，不要跟我俩耍。我不叫和你耍。哎，他爬开。我不叫和你耍朋友。爬开！哎呀，我是你女朋友，老子要跟那个耍朋友了，爬开！王爷，嗯，今天早上我去买菜，你猜我见谁了？看见谁了？妈，红红回来了。阿姨好，叔叔好。哦。哎，李李啊。哦。不用换鞋了。啊。不用换了。好，来了，李李啊，叔叔好。哎。你来就来吧，还买那么多东西干什么呀？上次拿来的呀，还没吃完呢。我就说了嘛，不让他买，他非要买。应该呢。也好，这样呢，以后你们俩呀就常回来，大家一起吃。对，啊、回家吃饭啊。哎，别站着说话，来来来，里边坐吧。哎，进去坐。给我，给我。行吗？那行，去吧。丽丽啊，哎，你会下棋吗？会。那咱俩下一盘。好。你的棋艺怎么样？樊斌比我下的好。我们俩差不多、啊。来，哎，哎妈，你知道吗？李李知道我爸爱下象棋，昨天晚上特意买了一本棋谱，研究怎么下象棋呢。真的呀？哎，这孩子话不多，看着挺稳重的，就是太客气了点。那人家第一次登门拜访，敢不客气吗？他对你怎么样啊？挺好的呀，我最近写那个故事大纲，故事结构都是他帮我想的。我说的不是工作上，我是说生活上对你怎么样啊？也挺好的，挺细心的。你别嫌我唠叨啊，这两个人在一起啊，最重要的就是相互磨合，要能够互相体谅。你别总耍你那小性子，你看你都离了。哎呀，老师，你什么情况？是，我不就离了一次婚吗？被你说的跟犯多大错误似的。那在一般人眼里，这女人离婚可不就跟犯错误一样吗？那你说说，我都犯什么错误了？就算是你没有错，那可总是你找错人了吧？那找错人的人多了，像我这样知错就改的能有几个？哎，你跟他呀，有没有这个结婚的打算呢？怎么了？你怕我嫁不出去？当然了，这你要是嫁不出去，我不得养你一辈子啊！你是我亲妈妈。哎，那个樊斌啊，饿了吧？李李，不好意思，这么多年叫惯了，对不起啊。没事，阿姨，没事。啊，你们先下棋吧，我们先做饭，一会儿饭好了叫你们啊。啊，马上就得啊。没事，叔。来，赶紧走了。哎，啊，李李啊，阿姨做饭口味比较偏淡，你还吃得惯吧？吃得惯，阿姨手艺特别好。哎，我想问你一下啊，你今年多大了？我比小北大2岁。那是不是也该考虑成家了呀？你瞪我干什么呀？我就是问问嘛。哎呀，老杨，吃饭呢，别搞那么紧张啊。就是，
还是我爸觉悟高吧。嗯，叔叔阿姨，我有几句话想跟你们说。啊，有什么话你尽管说。我跟小北认识很多年了，我看着小北恋爱、结婚、离婚，一步步走到今天。其实我特别想帮忙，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，只能在旁边默默地看着他。我没想到小北能跟我在一起，我受宠若惊，特别的开心。我知道叔叔阿姨想让小北找一个疼他、关心他、跟他结婚、生孩子、过稳定的生活。我不敢打保票，能让小北一辈子时时刻刻的开心幸福，但是我正在朝着这个方向去努力。阿姨、叔叔，你们放心，只要我跟小北在一起一天，我一定让他开心快乐，我会用我的生命去疼他、爱护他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干嘛演韩剧啊？你瞧瞧，你瞧，爸我妈都快说哭了吧？这是年轻人在一块儿吧，就得互相关心、互相爱护。在一块儿开心就好，啊，开心就好呗。丽丽啊，阿姨看得出来你是个老实本分的孩子。嗯，小北呢，也跟我说了一些你们的事儿。这以后，小北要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你多担待一些。阿姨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的。什么呀，妈，都是我让着他。行了，别说了，来，来，谢谢你们这么多年的养育恩。不能说意思，来，干了啊！好。我妈刚刚把你名字叫错了，没事吧？你觉得我心眼有那么小吗？我觉得你心眼挺小的呀。傻子。没事儿，当然没事儿啊，是，走。